Leo 聊世纪，天天都更新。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来看阿兹特克对上不列颠。好，那我们稍微来讲阿兹特克的一个能力。阿兹特克的话，所有的资源采集会额外加3。那像是采这个肉啊，本身是采到10啊。那他的能力的话，可以让他采到13哦。那就让这个村民哦，一直这样来回走到这个经济科技的这个经济建筑物的这个路程，就可以缩短好几趟。那可以增加这个经济的增长。这个能力哦，可以让阿兹变成 T1 的原因之一哦。好，那再来讲阿兹特克除了这个能力以外哦，还有这个军事单位生产速度提升 11% 哦。如果不算哥德的井喷的话，那哥德不是阿兹特克的一个天生能力哦，应该算是加成最多军营的一个能力了。好，再来就是阿兹特克的这个僧侣哦，血量也是比较多的，每一个修道院的科技哦，都可以增加僧侣的血量。所以他的血量，我印象中可以到95滴血，哇，他跟一只肉马的血量其实差不多的。好，那稍微来看一下不列颠。好，不列颠的话，大家应该也蛮熟悉的。不列颠的话，到城堡时代射程哦，这个工兵会加1；那到地勇时代是加2；长工兵的话，射程是12射程；那强弩的话是11射程。那两者来说，这个长工还是比较好一点。所以我觉得玩不列颠的玩家应该要去熟悉去出这个长弓兵会比较好，虽然强弩也是可以哦，但我觉得一到城堡时代之后，就可以开始去尝试按这个长弓兵哦，然后到地龙时代就不用去升级弩兵的升级哦，因为毕竟现在这个版本强弩的这个肉消耗量还有这个黄金哦是比较多一点的，所以你不如直接去按这个长弓兵，就不要去按这个弩兵的升级了。好。再来讲不列颠。不列颠的话，一开始采这种火鸡啊、羊啊，哦，效率是游戏里面最快的，所以不列颠其实也很适合打黑棒棒快攻，因为黑棒棒的话是需要肉的，或者是一个20P 或19P、18P 哦，高速上风哦，打落马或者是打这个小弓，可能如果打17、18P 的话，哦，可能会有点极限哦。但是通常啦，不会这样打的玩家是蛮少的，因为其实能让他这样子打晕也不是因为吃羊肉的关系哦，因为到最后这个玩法还是会以这个吃猪排还有这些鹿为主啊，所以这个能力比较适合用在打棒棒上，反而是极限小攻哦或是肉马的状况下哦，并没有那么太大的优势哦。虽然极限小攻对不列颠来说还是蛮棒的，但是这个射程哦到城堡时代才有，所以封建时代打极限小攻的意义也没有说非常的重要。好。稍微讲一下不列颠的 TC 哦 ，TC 的话有非常便宜的价格，可以说是这个游戏里面哦 TC 的造价最便宜的文明哦。所以不列颠在这个城堡时代啊，爆村民的这个前期来说，算是比较有优势一点的。TC 开得早，但是 TC 开得早，问题是肉量会不会跟上也是个问题啊。所以这个就是不列颠的城堡时代的运营的一个重点。好，那来看一下棒棒是没有打，然后这边应该是标准的20P 上封建时代。那稍微看一下不列颠地图，不列颠地图黄金在后面，还算不错，而且果树也在后面。哇，它的树木还有3块，然后也算蛮好玩。那这个已经算天土了，这个就是很理想的图，就是重要资源都在后面，然后牧区哦有一块在后面，然后两侧，如果再更好一点就是牧在这里啊，前面一点，但这个已经算是天土之一了。好，那这边阿兹是打棒棒。那阿兹打棒棒的话，还有个特点啊，就是他这个黄金数量哦是会多50的，因为阿兹天生黄金会多50的关系，所以这个黄金哦是比较容易出得起这个棒棒来打的。好，但是这边有个失误哦，直接被不列颠秀了一把操作，这个棒棒送掉了一只哦，那剩下两只残血。在剩下两只的情况下，我看也没办法做到什么事情，毕竟两只棒棒再加一只鹰翅猴，可能能做的事情真是有限了。但是不列颠这边确实也是打这个棒棒了啊，打棒棒的话也是可以的。不列颠打棒棒，然后再升这个装甲，拖一点时间，然后再来转这个小弓，不然就是直接黑棒棒，然后跳直程的一个打法也是可以的。不过看这个批数看起来不是黑跳程，不太可能，反而是阿兹比较有可能。阿兹这边是22P 上封建时代，这个打法就会有点有趣喽。22P 上封。的话，虽然没办法直接速直程哦，但是这个操作空间就会比较大一点，就是可以变取舍，看这边要不要囤点资源，然后再上去城堡 stand， 还是要先下个射箭场，然后出个小弓或是战矛防守一下就可以了。对，阿兹的灵活性也是蛮高的这个打法。好，那看起来这一波不列颠有升级装甲，装甲步兵过来。
直接硬砍的话，这边牧区会有点危险哦。虽然应该也是砍不进去哦，但是有装甲的话，砍这个木墙速度是很快的。好，那应该会直接来硬敲这个木墙了。敲木墙的话，可以拖一村的一个维修时间，让一个村民没法做采集资源的动作。好，算是有点小赚到了。哎呀，差点死一只刺猴。阿兹这边稳的算是不错的。好，那这边村民开始维修，那这一村的话就一直在这边修理这个木墙。好，那阿兹确实也转下这个射箭场，然后这个刺猴残血的关系哦，被两只村民直接扁死。好，那家里也是目前是两棒棒加一只鹰刺猴，那鹰刺猴只剩一滴血。哎，但是阿兹这边有杀到一村哦，有一个 KD 之一，哎，杀了一村。哎，刚刚怎么杀没有看到？好，那看起来这边不列颠并没有先去维加，而是选择先撒田。先撒田的好处，不维加维死的好处就是可以先把这个农田撒起来，那这样就会可以很快就上到这个城堡时代了。好，那这边不列颠配木配到11木吗？哦，没有，10木没错。那配置我们稍微讲一下，封建时代的话，最好是只要配10个人伐木就好。剩下多余的出来的村民哦，全部 TC 附近全部撒钱，挖进的人3到4人，如果不出小工的话，如果出小工的话，可能要在5到6人哦。那如果是双射箭场的话，是8到9人会更好一点。比较极限一点的话，就是8人挖金哦，然后双射箭场，然后兵工厂这一盖上去会比较好。好，那这一波过来交战，能不能打到点东西呢？这边小工，不能被这个矛打哦。但是有让这边阿兹收村就有点小赚了。好，那这边一级射点下之后，好，这个一级射点完之后应该就可以比较有威慑力一点。但是阿兹有出战矛，所以这边小控也不能太过明目张胆的骚扰，而且还有战矛，所以这边应该是不会打起来，应该是还是回去一下。然后还是一样哦，喜欢全力撒田哦，这个田撒得很重要。那这边为什么不列颠残血的村民有点多？1、2、3、4、4个。好，那这只有一只，好，直接射死这个棒棒。OK， 射死了。好，那目前看起来两边是阿兹这边比较落后一点哦。会说落后的原因哦，是因为他这边田哦撒的比较有心一点，并没有撒的很多，跟这个不列颠比起来是有点逊色一点的。这边田是比较多一点点，大概多过2块左右。但是阿兹有这个资源采集的效果，就是可以变成13肉，有没有？采集资源更多一点，所以应该并不会离这个不列颠升级太远，而是应该升级时间差不多的。好，那来看一下这个不列颠要怎么如何骚扰，能不能加速一下？这边有点漫长。好，我们开个8倍，好，8倍速。好，8倍速过来，看到这边直接开射。好，这边叠低房子来盖4级，盖个4级，然后顺便可以上这个城堡时代哦，也是不错的。但这边有点危险哦，3只装甲有可能会直接射进去哦。因为装甲，你看这个伤害其实是很高的，三装甲我砍房子速度很快，只要工兵这边压制的话，哎呀，这边有个失误，直接过来吃箭死，哇，战矛也倒了。反正这一波工兵攻势可能有点问题，但是这边阿兹也是不甘示弱，哦，你弄我，我也弄你，两边一起互相开始弄。好，没意外的话，这边也是打一个洞出来，但是不列颠这时候已经按下城堡时代了，但阿兹还差300肉，差的有点多。但这边有盖4级，所以这边还是可以卖一个黄金哦，再买100肉，好，赶快上这个城堡时代也是可以的。第二个选择就是赶快把石头卖掉，然后去买肉，好，高速上城。但是这边如果卖石头的话，上城堡的话，这个 TC 就很难开出来了，所以这边应该是不会卖石头，而是要选择一个比较稳扎稳打的，慢慢把资源囤进去，然后稍微用买卖一下。OK， 买了100块肉，买了100肉，然后花了137金，然后这边金补到9人了，两边都把金补到9人了。这边不列颠应该有可能是会打这个骑士哦，9人骑士。然后在小攻继续出，对，这边小攻要继续出，然后到这个城堡时代，就有骑兵加工兵的混合搭配哦，全黄金兵种豪华阵型，给对手压力是会很大的。
当对手阿兹就不能只单出这个奴兵哦，啊，或者是战矛去抵挡，而是要去想一些办法，像出一些长枪兵之类的，或者是直接出僧侣去招降不列颠的一个骑士会比较好一点。好，那来加速一下，看起来这边一级掘金有点，哎，这个就是细节，一级掘金就是要点，这个没点掘金挖金是很慢。好，城堡时代上上去之后，看起来没什么太大问题，但这边有可能挖出一个洞来哦，剩下62木，如果是 Viper 的话，就在这边等着，然后等这个木头被挖完了，然后直接就这样射进去，最狠的那一种。有些玩家会注意这个细节，那看起来这位玩家是没有这个意识哦，而是要直接来骚扰。好，那这边移升到奴兵之后，二级射也好了，那这样射这个毛兵哦，就会有不错的效果了，应该是可以稍微抵挡得住。但是这边有一只奴兵有点走失了。好，大量的工兵直接前压这边人收村。我们这边装甲还在追，哇，这装甲居然打到现在还没死啊！这个装甲不倒的话，战矛能输出的空间很少，战矛只要一往前去硬点这个奴兵哦，这个装甲直接往上前砍，可是会砍光这边战矛的。好，那这边想要找个机会哦，来去丢这个奴兵，但是这边奴兵的数量有点多哦，直接射光了，直接疯狂白嫖单位。好，骑士也跑了过来。他是不是压力越来越大？那要怎么继续前进呢？好，这边要来回救吗？哎，但是这边工兵很少，只有四只，所以这边应该是要停工兵了，不升这个奴兵了。这边也没意外的话，哎，升这个老鹰，或者要出这个奴炮投车会比较好一点。那这边要出奴炮的话，可能要赶快去按这个黄金哦，但是这边黄金被封了，所以阿兹到右边有来挖金。那目前看起来阿兹这边是想要打老鹰了，老鹰的升级也点好，二级房也好了，但是不列颠这边早就预料到这件事情了，有出点骑士，阿兹的老鹰哦，这一发这种骑士的步兵单位还有火枪兵，所以阿兹虽然老鹰可以抵挡这些奴兵哦，但是抵挡骑士就是有点困难。好，这边里面再存更多的老鹰，老鹰数量其实蛮多了，有12只了。那再加上里面存的哦，其实这边直接一出场的话，应该是有机会收掉这一波的。那黄金部分可能赶快再抢回来。好，那这边有三村被抓到，有点尴尬。好，那不列颠这时候则是点下一级木跟一级轮走。那目前哦 TC 是没有开的，那是标准的一个强军式打法。我觉得如果要打这么强的话，可能有点危险啊，这个危险是指说阿兹这边没有农上去的话，并没有办法把他的一个城堡时代最大优势打出来，会有点小小的可惜。那这边如果打强军士的话，可能这个大雪要早点盖下去，不然这个大雪没有的话，不列颠其实优势并不会拿到这么好，因为不列颠最大优势是射程，这个射程没有了，弹道雪也是如同虚射，对方还是可以用一个 V 字型的去躲这个箭矢，箭矢只要一射不到的话，也是蛮难搞定的。好，那工兵过来想要直接对打吗？老鹰的数量很多。好，那这边奴兵直接上高地，上高地，要上高地了吗？没有上高地吗？没有上高地就要走了，往后走了。哇，老鹰冲过来了，但是后面有大量的装甲跟骑士。好，那这边直接回头，直接硬砍，哇，看起来要开打了，工兵在后面，前方有骑士砍着，装甲部分有一只在装忙，在砍这个军营，哇，尴尬，骑兵好像有点猛，这一波冲刺好像要被反杀了吗？但是骑士数量慢慢倒下来了，工兵开始也被老鹰捅烂，这一波不列颠看起来是输了，那阿兹有点算是险胜。好，并没有算大胜了。那这一波我觉得不列颠已经算打得不错了，只是这个阿兹的步兵数量真的是有点多，这突击的效率还蛮好的。好，但是好像有拖到一点阿兹的经济哦，但我不确定是有拖到多少。明明这边阿兹是刚刚又被多抓了三村，但是村民数却没有落后不列颠，看来不列颠这边是有断村哦，或是有缺肉的问题出现，所以导致这个村民按不出来，所以村民有稍微点落后。好，
那看下前面第二波进攻，第二波进攻三只弩兵对上十只老鹰，没什么问题。老鹰看到的话直接开战也吃得掉，但是两边好像到现在才发现才回头。好，那这时候布列颠也发现后面有老鹰在追，好，这边要来一个包抄之术，前面有老鹰，后面也有老鹰。好，那工兵十三只越来越少，老鹰直接在后面直接开追。好，再来回头射一下，回头射一下，但是这边的手速要求并没有这么的强度，这个强度有点不太够，好像有点难秀的玩哦。工兵数量也很少，好，再加硬秀的话好像意义不大，所以家里还是有一些老鹰在家里防守。挖这个石头，哎，这时候阿兹在疯狂挖石头，感觉是要来前压宝。这个挖的石头的人数有点多，十个人，这个人数不太正常。那不列颠如果有意识的话，应该心里也会多多少少知道这件事情。啊，他等等可能会来去我们大城堡。那这边僧侣安下，好，那有僧侣之后，老鹰就不太会需要怕这个骑士。那把老鹰的克星解决之后，老鹰就可以自由的去攻击这个奴兵了。好，不列颠这边开下第三个 TC， 农田树看起来是能支撑家里这种经济的，哦，还算过得去。阿兹这边只是慢慢继续爆出更多的单位想来防守或者是进攻哦。目前看起来他的玩法比较特别一点哦，这边还卖石头啊，你挖石头哪里卖啊？这个是卖石头吧？啊，卖了78块石头，好 stone。这个是买啊，应该是 C 罗，应该是卖石头没错。好，结果这边阿兹出乎意料，把这个石头拿去卖掉，而不是拿来做插宝动作。哇，那不列颠这边就有机会浓起来了，这边经济科技慢慢补了起来。好，那应该两边开始爆浓哦，先加速一下。好，那这一波过来有工兵 TC。前压 BK， 阿斯特克还是单 TC 在打。老鹰的数量其实蛮多的，但是阿兹应该心知肚明哦，自己已经落后人家太多了，还要打个强军士哦。所以我刚刚一直在想，为什么他不前置城堡？这确实有点怪。一讲完就你来前置城堡 ，OK。好，这边遇到一只美洲豹，村民表示，盖个房子也中枪。下面有大量的老鹰，19只。好，这边来盖这个工程制造所，被不列颠抓掉了村民，但后面要补来更多村民。这一盖不成功变成人，但是不列颠有非常有意思，直接把这个城堡盖在这黄金的附近。但是来的一个老鹰数量太多，下面的老鹰也抱了过来，骑士数量其实不够太多，所以这边工兵要非常小心老鹰的包抄。只要被老鹰包到的话，这一坨奴兵也会应声倒地。能不能躲过这一波战士呢？奴兵还在往后射，能射得光吗？看起来有点困难，还在射，啊，一直射，一直爽。这个能射得光吗？看起来有点困难，前面这个堡已经取消了，但是这边弓兵数量其实蛮庞大的，慢慢射还是可以把老鹰射死的。老鹰的数量越来越少，那加上这个奴兵的伤害，其实这个好像是能解决掉的。但是工兵的数量要够多才可以这样打。那工兵目前是没问题的，老鹰这边是优先打，所以没有打工兵。那看起来这一波不列颠要守住了，老鹰损失惨重，并没有达到非常多的效果。村民数差距越来越大，来到了将近快要27村左右。好，那这边不列颠选择出冲撤，要来冲撞建筑了。但这个城堡盖的位置算是一个临界点，如果能盖这里会更好一点。可以说，但这里好像也可以啊，因为毕竟这里有黄金。但这里是门面的，门面的话，这边还是有点地方是没有被城堡射到的。好，那这个阿兹的城堡算是压得不错。如果这能再压右边一点哦，盖这个位置的话，可以压到的距离稍微更好一点。那也可以把这个 TC 给解决掉。但是目前看起来阿兹是想要保守这块金矿的关系哦，所以并没有想要压到里面这块金的样子。好，那但是不列颠经济很好的状况下，已经点下这个帝王时代了。帝王一神之后，阿兹的进攻可能会又变得更困难一点了。这边又再稍微加速一下，看一下后面的发展。
不列颠大量的公民过来，开始骚扰村民，直接倒地了两村。但是家里好像要被爆开了，这里也没有去围墙，也没办法，我有头车。好，村民直接杀进粮，大量的老鹰过来，这里要收村了。后面呢？后面还有更多的村民吗？还是里面的村民很少呢？好，那不列颠的工兵还在想办法要找村民打。好，这时候已经终于上到了帝王时代，这边要来先行撤退一波了吗？好，那不列颠这边选择是三级这个化学，你看这个化学先点，然后三级一色也先点，就是没点那个强弩升级。毕竟这次改版了，强弩的升级给工兵国的压力是蛮大的，这个肉量跟黄金需求量提升确实是会造成一点影响。好，那来看一下这边能不能做反制呢？剧情都直接在惨了，看一下这坨奴兵怎么办呢？阿兹要怎么解？结果阿兹这边到处插箭塔防守，那家里有插了一根，哦，两根、三根，插的根量还是蛮多的。好，那巨型投石机出来了，那不列颠这个工兵哦，哇，射程很远，你看这个，哇，到现在你还不能点强弩啊，射程目前是5+5啊，还没有到最满了，待会还可以再升一下，就看一下这边能不能。哇，这个工兵射程实在太远了，从这边可以打到这里来。好，巨型投石机立刻又开始砸了起来。这个射程哦，已经可以白嫖城堡了，城堡射程只有9而已。但是不列颠奴兵哦，是可以射到5+5的一个状况。阿兹特克要怎么反击呢？看一下阿兹也是在想要弄，我们把这个金弄起来。以上帝王时代之后，点下这个精锐英勇士，那板甲也在升级了。那可能英勇士一升级完之后，才会去打右边、左边这边的决战。那这边中午点一下这个强弩升级，可能还要30秒，不知道这30秒阿兹特克可不可能把握住时间了？反正先把这一坨弩兵收掉。但是目前看起来阿兹并没有余力哦，可以去解决这一坨工兵啊。好，老鹰过来了，那三攻要补上再打吗？还是要爆更多老鹰之后再上呢？好，这边要全看阿兹的决定，阿兹要怎么打？工兵过来 ，OK， 强弩直接开射，然后一个回头反马枪，哦，差点就一发可以射之一只老鹰了。但是由于变成精锐老鹰的关系哦，抗箭时的效果还是不错的。哇，他的远防我记得是超高的，远防有8啊，防御真的很高哦。那强弩攻击可以到死哦，所以一支工兵对老鹰伤害只有2滴血，但是如果数量一多起来，还是可以蛮轻而易举的把这个老鹰解除掉。这个走位战法就是比较强。好，但是如果不走位的话，这个工兵哦又损失的很快。好，正面这个城堡解掉之后，强弩数量一样再出。不列颠这边的强攻伤害很高啊，可是没有出这个长弓兵有点可惜啊。个人还是蛮喜欢长弓兵的。好，那这边强弩没有在控，看来是要送掉这一波了。哇，这边一点村民啊，但是要瞬间被这个老鹰吃光了。好，第一波送完，来第二波。那这边三级色也点好了，上面这边有盖城堡，想要来锁对方金哦，这个很心机啊。但是一城堡盖好之后，还是有些村民没有躲到城堡里，还是被收掉了。这边一个超级大搬迁，然后还被不列颠抓到一个行踪，看来阿兹特克有点难受了。村民落后，经济挖黄金，村民就被抓，雪上加霜啊！满加重。好，三级防还没有点，待会三级防好的话，这个阿兹就会更难打这个强弩兵了。虽然这个现在出老鹰哦，对这个三级防的御好像没什么太大关系，就是。好，城堡开砸，能不能砸进去呢？哦，很痛，咚咚。好，那抢下对手黄金啊！这个不列颠非常凶狠，直接在你眼前开挖。
然后顺便再拆一个 TC。不列颠看起来是过得美滋滋的，这黄金到处都在挖。那还有一块冶金哦，在中间这块也要正要挖起来。看起来不列颠是过得蛮好的，但是阿兹这边要来打正面的话，这边挖剑村民会被射死。分数只有78村哦，数量是蛮少的，但是兵是蛮多的、哦，注重军事不注重民生的一个玩法。好，那这边阿兹精锐直接冲了过来，能不能使用工兵打倒这些老鹰呢？好，那这边强弩直接塞到这个城门的洞里，那这边老鹰只能一慢慢一砍这边的老鹰的强弩的血量，但血量降得很慢的。好，强弩的血量剩下700多滴，但是阿兹血量好600滴。但是这里有城堡在帮忙打、哦，所以还不知道结果如何。看起来是阿兹有点稍微劣势哦，但是不列颠慢慢转出这个长剑兵升级，看来是要来这个步兵哦，来直接硬打那个阿兹特克的一个老鹰。把阿兹特克的老鹰哦，在之后再点下这个金冠，可以变成伤害很高的一个暴勇士。啊，老鹰8+9老鹰。我攻击一次8+9的老鹰哦，也是蛮猛的。那以阿兹特克现状来说，点这个金矿有点不切实际啊。好，爆出更大量的一个单位哦，老鹰去来做骚扰可能会更实际一点。好，那这一波明显已经解掉了，工兵也瞬间解放了出来。那这边要去怎么进攻呢？老鹰还在不列颠家里，哎呀，很多村民都已经一身倒地了。村民也全部收村，但是没有地方可以补，村民就只能被收掉。好，家里慢慢出了些长剑兵，看来要不要直接来家里防守就好了。好，工兵再继续利用不列颠一个射程优势哦，稍微再继续做骚扰。好，上面这一头工兵为了要追村民，然后但是这边老鹰过来支援，这边的工兵应该是也是要全速送光了。但是不列颠这边慢慢转出了板甲科技哦，这个鳞甲到后面的时候就是板甲。好，这边硬点村民只剩一村逃走，不列颠看起来还想要再弄一下。好，长剑兵出来之后嘛，这个阿兹就尴尬了，这个有可能打不太到什么东西，但是里面这波骚扰还是蛮成功的。这边收村，不列颠继续利用射程啊，直接射阿兹的村民，射到不要不要的村民，来到剩71村，但是不列颠的村民数也是非常少，只有93村。好，长剑兵走了出来，没办法继续升级，其实不列颠现在也很穷哦，肉跟黄金也是不太够的，但这一坨强弩要怎么解掉就是个问题了。但是下面已经聚集了非常多的老鹰，32只老鹰应该可以直接硬上。不列颠能不能继续舞起呢？那这一波头车吗？不是，里面是造这个冲车啊，有点意外。好，那这边冲车想要来吸伤害，但是不列颠头都不回了，直接往城堡方向走。确实这样也比较好，有城堡的加持比较好。但是老鹰在这里遇到了长剑兵，长剑兵打老鹰效果还蛮棒的，但是数量太少，被围殴一下也是瞬间倒地。好，那不列颠这边直接把工兵收到城堡里，然后再放出来。然后这边就利用这个城堡的一个效果，可以当资金出书，直接来硬拆城堡。好，那黄金树看起来阿兹特克可能快要见底了，这块冶金挖完其实就差不多了。那这块金又被不列颠抢走的话，就很难受了。但这个城堡有机会可以撞得掉哦，因为这边有两台冲车加持，第三台也过来了。那不列颠并没有出太多的单位去做防守，那不列颠的长剑兵也没升到这个双手剑兵也没升啊，只有长剑兵而已。好，这边城堡一爆，就是里面的村，就是村民啊，这个奴兵哦就开始跑出来，但是后面有很大多的一个老鹰在追击。这一波交战看起来不列颠就要在后撤了，是吧？老鹰数量很多，但是黄金问题还是要想办法解决啊。
那步兵直接反击，步兵反击的话，阿兹特克这一波有可能会输吗？哎，没有啊，这个不列颠啊，直接全部倒地了，都是他残血的一个老鹰，哇，有点可惜啊。都是让再多一点的话，这长剑兵说不定真打得赢这个老鹰啊。好，但是这边不列颠打出了巨巨，看起来这个老鹰豹还是蛮猛的，但是不列颠这里反而是断金了。明明是挖对方的金，锁对方的金哦，但是家里哦却直接爆开了。这个长剑兵好像按的有点晚哦，那我觉得也算是有，还是有想要逆转，但是来不及转出这个双手剑兵哦，经济直接一个往下掉啊，哇，这个直接大跳水啊。好，那看下经济两边都没有点手推车哦，但是阿兹特克哦这边经济也是很惨的状况下，但是是用单梯式的关系哦，所以资源量才会输这么多，然后大部分村民都是挖黄金的。那还去升级这个老鹰哦，反正老鹰没那么多黄金也是升不出来的。看起来两边的经济上都有点小小的问题哦，但是对应上来说，阿兹的老鹰还是略胜一筹。好啦，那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就到这了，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